巷弄里呢，藏着不少的美食。新北板桥桥中一街巷子里，这间铁皮屋里卖的是很家常道地的北方面点。老板每天手擀的韭菜盒，饼皮上头烙上了美丽的椒纹，光看就好诱人。外皮吃起来酥香，里头的内馅扎实咸香，让人吃一口就爱上。而炙烧牛五花汤也很特别。 牛五花肉呢，经过火烤之后，喷发了诱人的香气。牛肉吃起来很嫩，带有油脂滑润感，汤头浓郁顺口，让人喝完还想再喝。在烈焰炙烧下，牛五花表面印上一层焦黄纹路，油花在热力席卷下释放香气，让路过的人忍不住停下脚步。 进来就看到这个老板在那个制台这个上面火一直在烧着，就会很好奇，吃了以后，那口感还不错。本来这边也不怎么起眼的，因为它这个踩小街嘛。那我们过来也会看到很多人，我们就进来看一下这样子，然后一吃就成主顾了。现点现做的美味就藏身在新北板桥桥中一街的巷子里。这间铁皮屋虽然不起眼，但用餐时间一到，客人可是一个接着一个来。 掌厨的高成浩一会儿顾煎台、揉面团，还要招呼客人，在1坪大的小空间转呀转的，已经忙得不可开交。每天一早还得处理大量的牛骨、猪皮和鸡爪，准备熬汤头，还用大量的胡萝卜、苹果和番茄增添甜味，再用小火慢慢滚出食材精华。开火这个滚要40分钟了，然后一直熬到大骨呈现它那个黄色浓浊度。 哦，那个蔬果要分解，大概都要熬到10个小时。然后熬完的时候，我们再去炒牛腱的时候，牛腱卤完的时候，我们的原汁呢，我们就会倒下去。用时间换取的高汤精华，里头满满茄红素，是牛五花的最佳搭档。先拿到我们煎台，先炒过以后，然后再用喷灯去喷，能呈现那个炙烧的它那个风味出来，会更加比较不一样。 粉嫩嫩的牛五花片在炙热火焰包围下快速熟透，呈现迷人的卷曲姿态。淋上熬好的高汤，组成这碗招牌炙烧牛五花汤。牛五花吃来软嫩，牛肉的油脂香和汤头融合后，让原本甘甜的汤头更加浓郁，风味相当独特。不晓得加了什么香料的那种味道。 它吃起来，你看起来好像很油腻，其实算还蛮清爽。它的牛五花算吃起来很嫩，是很嫩的。来到这儿，客人还会再点上一盘韭菜盒，也是高成浩亲手做。他说，面粉里头得要再加上这一味才够香。有些人做葱油饼，他们会用一些香油，或是用猪油会去做，味道都是很香，提香的作用。那我自己有在炸油葱酥，所以我就自己用我自己的油葱油去加它。 成团后的面团快速分切成块状，搓揉成一个个小球后，就能擀平成一张张柔软的面皮，准备包覆现炒的内馅。我们韭菜盒它的灵魂就是蛋，是其中之一，然后还有我的这个油葱油，它的香味才能提出来。一定要炒到焦黄那种香味整个都出来以后，它整个在做的时候，在拌的时候，这个味道就会出来，就很香。 快速搅拌内馅，让韭菜的鲜味和蛋香融合在一块，散发出诱人香气。再豪气挖上2大匙，放到面皮上头，用瓷盘快速粘合，再让铁板煎上色。起锅前，韭菜盒立正站好，头浪底部也烙上焦黄色花纹。热乎乎的韭菜盒切开来，皮薄馅多，能吃到韭菜的甜味和浓浓的蛋香，不会太油腻，让人一吃上瘾。韭菜的味道跟那个肉末，然后融合粉丝，整个算是很优。饼皮也是很有嚼劲的那种口感，不会有一些是很干的。料就是很多，然后这个皮哦，就是很薄很香。 就跟外面的不一样，外面好像都那个里面的料好像只有烫过而已。高成浩做面时动作一气呵成，相当熟练。从小就在眷村长大的他，对面食不陌生，因为最常吃的点心就是饼。小时候我印象很深刻，我们常常都会拿一些那个黄砂糖然后加着那个面粉揉成饼，我们就吃起来就甜甜的，这样尖尖的，就是当吃我们的点心这样吃。面食对他来说是一种记忆，也是一种回味。长大后，随着眷村的拆迁，
习惯的老味道消失了。为了稳定生活，他自愿签下3兵役，后来更考进国安局当总统随护，没想到却遇上单位缩编，编制上都已经缩减了，所以后面我们组长呢就找了几个人呢，就是其中我一个，然后进伙房。那像鸡的话，就直接拿一只生鸡就给我们，然后我们上面狱手就拿下来叫我们处理。结果我们还就是打电话给父母亲啊，说要怎么去处理。学习过程中，他慢慢摸索出兴趣。退伍后，也向北方面馆师傅学手艺，决定卖起自己最熟悉的家常味。以前有时候看到人家吃什么牛肉卷饼啊，还是吃什么饼啊，我们家也没有那种材料，何况我们那种眷村的地方，其实都薪水不是很高啦，所以说吃不起那些东西。牛肉卷饼里头的牛肉得用大量的辛香料下去卤制，有老姜、洋葱，然后葱段，然后还有辣椒，还有蒜仁。我们要先把这些辛香料拿下去炒。然后炒完的时候，拌炒完之后，我们这边里面呢还有豆瓣酱，用豆瓣酱和豆腐乳取代酱油，替整锅卤汁提味，倒进蔬果高汤增添甜味，就能放进牛腱肉卤制。牛肉的前腿肉，它的肉啊比较偏硬一点点，没有适合我这个牛肉卷饼，所以说我都是选澳洲的后腿肉。花了1个半小时炖煮，直到牛肉转为淡淡的褐色，就能捞起切片。接着再把面团使劲擀平后，放上煎台煎到金黄，就能包裹住扎实的牛腱肉。牛肉卷饼里头紧紧包住了牛肉、葱段和小黄瓜，用料扎实，咬久了能尝到淡淡的面香和葱花香。牛肉很软 Q， 蘸点辣酱吃，超级对味。它里面这个葱花还放了还蛮多的，然后它本身又自己现擀，然后它皮吃起来还蛮香的，它的牛腱还蛮嫩的，还不会说很老。对，它要加一些小黄瓜，然后吃起来这口感还蛮凉爽的。就是做出兴趣出来，我觉得就是一个每个人的心目中想要一个目标嘛。重点其实要把事情把它做好嘛，也尽量不要把不好的东西给客人看到嘛。对，所以我的有时候还是有坚持自己要求在这边。尽管每天忙得团团转，但高承浩还是坚持把喜欢的事做到最好。一来一回揉捏着面团，加进的不只有用心，还有他满满的热情。